陈建州与范玮琪结婚后育有一对4岁双胞胎儿子菲菲翔翔。19日，他在个人社交网站透露妹妹产下双胞胎，开心和粉丝分享喜悦，抛出照片并配文：我们家多了2个新成员，我妹的双胞胎今天来到这个世界，一个哥哥一个妹妹，菲菲翔翔正式升格为哥哥，以后家里应该更热闹了，看到他们来到这个世界真的很美好，感谢大家的祝福。非凡娱乐。